脸都红了，太牛了！拜拜 ，JC JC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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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JC， 香港人很喜欢美食的啊。这个饭 OK 啊，我很舍得打，好香啊！真的，好不好吃？嗯，嗯，哇，高高的，这个好吃啊！真的，哇，真的。老婆在家里啊？当然不在了。他跟着一个朋友吃饭嘛，复活节嘛，他复活了吗？那是复活。复活节。咦 ，OK 喎，你啲国语。是你不 OK， 我当然 OK 啦。你的听觉有问题啊。艺人不要说很标准的广东话，广东话可爱，因为我们是。说那个港跑才萌的港普啊，港普啊，港普。你不是港普，你是李跑啊。港跑就是港普啦，谢谢曼。艺人，艺人，广东话港跑讲得非常好。我们没试过，四个人都在讲，都这样讲，挺好玩的。好像他就犀利了，一头玉米是普通话，中间是最后一句说普通话的话，他们会知道你说完了吗？对了，我只要不唱戏，我就没事了，我能照顾他。喺你呢句说话，我真系唔敢相信你。如果系你真系冇事嘅话，你个点正亲噶？你凭什么留他？哇，这个有点帅哎。我是亲舅舅，我系佢亲姑妈啊，仲有佢爸爸在，舅舅亲还是爸爸亲？这个。专业，没有，我觉得很不专业。如果谁跟诗曼对戏的话，会觉得很贴心。其实我一直，在内地拍戏，我不能完全全部说普通话来跟他们搭词。其实我每一次我都觉得很内疚，所以我现在在学。我希望有一天我真的可以用普通话来跟他们搭戏。既然他有认真的在学普通话。我们今天也准备了一些绕口令。哇，这个好难！哇，这个好难。绝干、绝菊、绝茎、菊、绝技、绝骨、绝乌龟、龟骨。啊，这个粤语说得了吗？掘金、掘吉、掘金吉、掘鸡、掘骨、掘龟骨。好，下一条。各个国家有各个国家的国歌。广东话。各个国家有各个国家的国歌。有一场戏不是我们要亲嘴吗？对，还是要亲嘴。我强吻他的。